for? Are you looking for the Chinese girl? She moved out. Oh, don't bother. What I remember is wrong. Hey, you can ask me. I know everything. Thank you. But I will come another day. Hey! Another day. What the hell is that? She's back to old China. 宋总，用不用送您去趟医院？不用了，我回家吧。您爱人呢？他出差了。哦。苏娜姐，你是在哪儿留的学啊？我在英国。哪年？88年。那个时候我还没出国呢。袁坤啊，那个明天呢回家陪陪你父亲，后天的时候我再带你去参观一下中关村，行吗？没事儿，您要是身体不舒服的话，您休息2天再说。我没事儿，睡一觉，明天就好了。啊，那小杨，我们先送宋大姐回去吧。好。宋林，真不用，里边不好掉头。好，你先回去吧。好。在联想集团。爸，不用忙活了，我不饿。第一台笔记本电脑都准备好了，马上就好啊。今天下线了。爸。这是艾山给您带的，让您补养身体。哦，空空落落的，有点想你。我也是。在干嘛呢？我正准备吃早饭呢，我爸弄了好多吃的。我都闻到香味了，嗯，好想吃啊。我看啊，你就不是让我回来考察中关村的，就是让我回来给你的胃打前站来了。你今天干嘛？今天应该陪我爸去看戏吧，然后下午的时候跟宋大姐他们一块参观中关村。好吧，替我问爸好。行 ，OK， 你早点睡啊。那我睡了，挂了啊。拜拜。爸，艾山问你好。哦，知道了。做那么多能吃得完吗？多什么多啊？这都是你最喜欢的啊，袁坤，来。嗯，来，多吃点。哎，嗯，你也吃。嗯嗯嗯嗯，啊，好。刘老师你好啊，你好你好你好，吃点啊，我买点麻豆腐。哦啊，这清真不错。是啊，爷有时间到家做。好好啊，好嘞。
来碗麻豆腐。哎，你好。哎，要羊油的啊。哎，好嘞。你好，我是宋海燕，约了你们赵总。好的，这边请。我找了他们的赵总，让他给你讲一讲留学生回来最爱问我的几个问题，就是中国的技术到哪一步了，中国现在组装一台电脑自主率是20%等等。宋大姐，赵总，来多久了？刚来，给你介绍一下，科维的赵总。袁坤。你们认识啊？我大学同学 IT 天才。科维不光做电脑，还做 VCD。现在国内的变化非常大，但技术还是落后。你看这么一个70美元的 VCD， 上交专利费，中国企业赚到利润只有1.5美元。没有原创技术，1美元利润的中国制造根本没有前途。你比如像我们出口的衣服啊、鞋子啊，还有玩具等等，但利润少得可怜。所以如今这个时代，谁有原创技术，谁才能赚到利润。这些我们都可以做到啊。所以要你们回来呀，不过机会就这么几年。这样吧，花儿，晚上我请你吃个饭，聊聊。你有什么不明白的，我一一说给你听。那太好了，赵总对国内情况真是了如指掌，比我还明白呢。如何？你是不是多了点？客人预定的。多什么多？不多。来来，焦叔叔。哎，过来来。哎呦，这孩子！来，张嘴，好好张。谁给你的糖？饭前吃糖，牙不都坏光了。我女儿，蕾蕾。嗯。这是喜欢你，她怕生，平时不跟生人这么笑的。啊，我去洗个手。找这个是吗？吃完饭再吃啊。你不巧克力糖够我了。蕾蕾，这位是从美国回来的袁叔叔，可以给你带美国糖的袁叔叔啊。美国糖在哪儿呢？美国到现在没有，下回叔叔啊，保证给你带，好不好？嗯，真乖。蕾蕾，来，多吃鱼，多吃鱼聪明。这孩子。来，叔叔喂你，张嘴，乖，张嘴啊。真乖。邪门了啊，今天。改天让这孩子认你个干爹。给你接风，是决定回来了吗？要是真决定回来了，兴许我能帮你不少忙呢。还得再想想，不过今天倒是挺让我冲动的。蕾蕾，蕾蕾，
下来吧，蕾蕾，袁叔要回家了。嗯，我也要跟袁叔叔回家。蕾蕾，袁叔叔现在先下车，之后呢再过来找你玩，好不好？那今天呢？今天得回家了，得睡觉了。嗯，那我跟你上楼，然后下来。然后我再送你下来，你再送我上去。今天晚上一晚上我在楼梯里走来走去，对不对？那好，那袁叔就带你上楼，但是咱们就只走一趟，好不好？行不行？那不许耍赖啊。那你在这等着吧。好，听话啊，蕾蕾。来，不许耍赖啊。蕾蕾，玩一趟下来啊。哦，对了，明天记得来科委，给你拿药用材料。行，走了。听话啊，蕾蕾。那等他回来我。哎，来，哎，你稍等一下，他回来了。来了，刘坤。哎，艾山电话，快。啊，好。哎，艾山。哎呦，这谁的孩子？啊，赵开川的。说什么？赵达川的女儿。哦，是这样，阿山，今天宋大姐带我去参观的，正好是赵达川的公司，晚上非得请我吃个饭，说说中关村的事儿。她带她女儿一块来的，其实也挺尴尬的。阿山，啊，你没事吧？哦，没事儿。我以为你听不到呢，你嘛呢？那孩子。怎么样啊？挺好的，小姑娘特别可爱聪明，看得我心都化了，跟我还挺投缘的，第一眼就黏上我。别捏，手疼。艾山。哦，我听着呢。那行，我先不跟你说，一会儿我还得把人那孩子给送回去。宋大姐给了我一堆资料都没看，你别说，你这趟稀里糊涂的把我给弄回来，没准啊，还真给对了。等我回来再给你好好汇报啊，挺振奋人心的。哎呦呦，好了，蕾蕾，叔叔挂了啊，挂了。真想知道，说，我女儿也是他的。
Hi, it's you again. Sorry, it seems it's nobody here. Of course she's not here. I thought I told you last time. So, what do you mean? I mean she went back to China. That's it.老秦就等你了。哎哎，干嘛？哎，看你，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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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慢点，慢点。这是哪儿？哎，来两个人。赵总，您来了。赵总，您来了。那房间去。行，先这边先回房间休息吧。慢点啊，房间在这边，先上去吧。赵总好。这边好。这边好。赵总过来了。嗯，小心点啊。需要两间房。两间。那您婚姻卡带了吗？ 喂，爸，袁坤回来了吗？哦，艾莎，你稍等一下啊。袁坤，艾莎，他还没回来呢。这样吧，等他回来，我让他马上给你打电话。知道了，谢谢爸。爸，您早点休息吧，我明天再打。哦，好。你放心吧。 喝太多了，什么时候趴下的都不知道。能不多吗？除了领导就是老总。哎，不，话说回来啊，这顿酒还是应该喝的。你要是真打算回来干，这些关系那都必不可少。你以为美国人不这样啊？一样，有人的地方就一个样。
挺好的。什么？见着刘倩蓉了吧？谁还没个不堪呀？我说挺好的。谢谢你阿坤，至少你还当我是一哥们儿。赵总，那边有人找，我先去吃饭了。好，去吧。说是那个刘总快回来了。那，你说他也是去年回来的？对，差不多去年这个时候吧。怎么也回来了？我也不知。你回国来干嘛，袁宽？我没事儿，我看看。跑我这儿来干嘛？我回来办签证，差点过期。能不能私下聊一下？屋里吧。那什么，我先出。哎，清官的那家务事儿，正好我也需要一个见证人，你就当他面说吧。这怎么说啊？让我见见雷雷。做梦！我待不了几天就得回去，我真就见一见。就见一会儿，我已经两年没见着他了。那要今天下午吧，我就今儿有下午时间。不用去。我不去，我不去，等你给他偷美国去呢。玩去吧你！什么偷？就算我把他真领走了，算偷吗？我是他亲妈，你说这么难听干嘛呀？你还真打算他偷美国去啊？那你还见个屁啊！他也没说真要把孩子带走。那他干嘛不让我去？我就是想跟自己的孩子待一待。你每天跟孩子一起，给我半天走了。
行，那让你见见吧。这事儿我去算什么呀？那你说这事儿，你让我求谁？我那帮酒肉朋友，我跟他们怎么说啊？就说我前妻想见见孩子，你们帮我盯着去。那帮孙子不得笑话死我！再说了，雷雷除了保姆，我就没撒过手。他也不愿意跟着别人，你算头一个。您这忒不考究了。啊？你说啥？赵达川让我带着雷雷。雷雷，是妈妈。孩子还小吧？陪你一起好吗？那你什么时候给我带糖？我不是说了吗，下次回来的时候一定给你带一大堆好吗？妈妈也在美国啊，妈妈也给你带一大堆糖好不好？她怎么那么喜欢你啊？我也不知道，刚见着的时候就挺黏着我的。你吧，我来。哎，麻烦帮我合张影行吗？好，谢谢啊。来，来，再来一张。谢谢啊。走。等我回头洗出来给你一张啊。
达成说几点啊？也差不多了吧。蕾蕾，叫声妈妈好吗？就一声。走了。别说了，袁坤。回来之前，别再给我打电话了，求你了。也许很快就会回来，回来一直陪着你。孩子送回去的时候大概是六点吧，赵大川非得拉我去吃饭，估计是想找我聊关于刘倩蓉的事儿。我实在是不愿意再搅和在这里边，所以我没去。再者，我也是惦记你。哼。过程就是这样，
我知道你会担心我，会怀疑我，这是你的权利，但这确实是意外。我不知道那天晚上我会睡在外面，我也不知道我会那么长时间没有跟你联系。关于这件事情，我可以向你道歉，认真的道歉。至于刘倩蓉，她什么时候回去的，为什么要回去，我确确实实是不知道。后来我们在公司碰到的时候，她也吓一跳，这个我可以发誓。是她也吓一跳吗？是巧合。真幸运，什么巧合都能砸你头上。你们总共见了几面？算两次。好好想想。两次。私下吗？私下。我都跟你说了，你觉得你这样有意思吗？艾珊，没意思。这有几个电视剧挺好看的。我没意思，你找有意思去。你干嘛呀？你说你到底想干嘛？失去你，我当时脑子都是懵的。我知道，我怎么会这么糟糕呢？别说了啊，没事，真的没事儿。